来，友们，大家好。夏季养蓝呢有三大要求，如果你做到了，菌蓝一定会养好。第一点呢，要求大家把菌蓝放在通风散光处。第二点，要求大家一定要花土不干不浇水，每次干了浇透。第三点，夏季温度太高，菌蓝千万不要用固体肥了，大家可以给一些水肥。